2 1，快！1 2 1，快！1 2 3 4 5 6 7，快！游这一圈差点喝饱了。这游泳不能太快，你得像我这样，蹦擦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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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得掌握这个节奏。不是我自夸啊，你看看我怎么就游得这么轻松？哎呀，今天天气不错，我先洗个脚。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点救命啊！救命！不对呀，我会游泳啊！你看我这脑子差点忘了，游泳这么简单，我怎么可能不会呢？是吧？so easy 呀！不瞒大伙说，我看上了一个白富美，但是她是只鸭子，我要学会游泳去追求她，不为别的，为了爱情呗。努力学游泳，追求白富美。努力学游泳，差不多了。老妹儿啊，老妹儿，你看我为了你游泳都学会了，你看咱俩凑合过呗啊！我为了你鸡都不做了，你就答应我吧啊！说啥话呢？你怎么骂人呢你？傻孩子，你那游泳的姿势不对，快反过来啊！为什么要反过来啊？躺在水里泡着澡，舒服1秒是1秒，我感觉我这样啊挺好。抖音。